周末带娃出门吃饭最怕3件事：太辣、太吵、太多人。今天我们找到了一家亲子友好餐厅，终于可以全家一起安心吃顿饭了。匠心销魂面真的不夸张，日式炸猪排外酥内嫩。这个炸猪排哦，每一口哦都是嘎吱嘎吱的。这个 QQ 的面条哦，配上他们的炸猪排哦，真的很正。喜欢在这里用餐时，小朋友可以乖乖的在这里吃饭。他们家的儿童餐就好像开盲盒，小朋友拆开的样子，眼睛都亮了。小朋友会期待他的玩具，连吃饭也特别快。这碗销魂面的豚肉哦，真的香，炒到有点焦香，肉又嫩，配搭他们的销魂面哦，吃起来真的很有满足感。他们的3杯鸡真的很下饭，咸香带点甜，鸡肉不会柴，一口鸡一口饭，不小心就吃完1整碗。吃完了来一些花茶也很解腻。这家亲子友好餐厅真的棒，喜欢吃面的朋友一定会喜欢，味道刚刚好，而且不放味精，吃得安心。